那个 Wink 是特别好的，我觉得。对，就你那个，那你学我会了吗？没有学会。上次从我们拍戏到现在，你还没学它是一会啊？个这个就真的做不出来，这种的，你知道吗？不行，我做不到。你给我打个样吧，好不好？你给我打个样。Wink。就是首先哈，就教你这个精髓在于，哎，是哪边？就是对这个，然后你当然不是要眨这只眼睛吗？所以你就哦，头往这边歪，同时就这样。是这样吗？弹幕就屏幕面前是不是很多人跟我们一起学？对，大家一起。是这样吗？哎，有点像了，有点像了，你再学一下。我怎么有点手眼不协调？是这个嘴巴呀，它不是抽风的那种感觉，就是不是这种感觉。哦，这个啊，是吧？是吧？对吗？对，这啊，你再学一下。哎，有点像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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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要同方向的歪头吗？这个对，同方向的歪头，对。哎，像了，有点像了。哎，我还加入了挑眉，你发现没？这哪里啊？你能做到吗？哎，你这个绝了，你因为这个眼闭的时候，这个眉毛不就起来了吗？不是很正常吗？对吧？我为什么我没起来？你试一下。但有，我这里眉毛也还是你动不了啊。那个好，还是你那个好。